诉衷情，宋·晏殊。海棠珠坠一重重，清晓近帘笼。胭脂水与云淡，偏向脸边浓。看叶嫩惜花红，意无穷。如花似叶，岁岁年年，共占春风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晨曦时分，天刚露白，窗边盛开的海棠花如重重珠坠，娇艳的颜色好似美人脸上晕晕染染的胭脂红，花红叶嫩，意趣无穷。只愿我与你的情谊似这海棠花叶，年年岁岁共春风。